据记者林国田云林报道，云林县林内香花海盛开，粉彩波斯菊搭配层层叠叠青色山脉，美不胜收，吸引民众前往赏花踏青，成为打卡新热点。林内乡长张维征说，花海将持续至大年初五，是民众免费走春好地点。 好漂亮，好轻松！来自园林的李小姐说，她原本是来农田水利文物馆看落羽松的，发现这片花海的景色完全不输给落羽松，整个农村景观让整个人的心情全部都放松了。 张维征表示，今年林内花海约5公顷多，以波斯菊为主，目前大多已经盛开，种植农田本身就有高低起伏，非常有层次感，搭配远方的山峦，非常好看。花海将持续到春节之后，欢迎民众到林内赏花走春。 林内花海位于农田水利会侧门，与三星路上苍劲挺拔的长青罗汉松千万大道与之相邻，是绝佳自然风景，已成为热门打卡景点。